大家好，我是艾瑞克，这是我马上理工计算机科学课程挑战的第一期，6.0001计算机科学与 Python 编程简介的第一课。这一课的话，在马上理工的课程网站上面，翻译过来的话，标题是什么是计算？我认为的话，如果可以，应该把它叫做什么是计算思维？然后会更好一些。那我们今天的话，就来说一下这个什么是计算思维。首先的话，计算思维它是一种思维模式，一种思维方法。那它能来干什么呢？那也就是说，我们用这种计算思维可以来解决现实中的一些问题。那我们怎么用这种思维来解决现实中的问题呢？打个比方说，如果我们需要到一个陌生的地点去旅游，然后我们手里面有一份地图，假设我们从当前地点，然后到目标地点，也就是我们的旅游地，有100种路线。那这样的话，我们要从中找出来最短的那一条。那我们就需要分别将这100种路线，然后分别计算出它们的长度，然后再把它们进行比较，找出来其中最短的那一条，然后这就是我们需要找到的那一条。那这样的话，也就是我们用计算思维来解决了现实中这个查找最短路线的这样一个问题。但是的话，这样一个过程是非常繁琐的。如果两地有10条、100条这样的路线，那我们还可以来计算。但是现实中的情况是，两地之间的路线可能有不止100条，甚至有1000条，或者说2000条，是吧？这样的路线。那如果说是这样的话，我们按照我们传统的那种计算方法的话，这种解决问题的办法的话，就太麻烦了。那这时候的话，就是说，我们这门课虽然说现在说的是计算机用计算思维来解决问题，但是我们归根结底说的是计算机科学，那我们就要主要研究的方向应该就是怎么让计算机来用我们这种计算思维来解决问题。那这样的话，还是刚才这个问题，我们有 A、B 也就是还是刚才这个问题。假设我们当前地点是 A， 然后我们另外有一个地方是 B， 然后这个是 A， 这个是 B， 我们需要从 A 到 B 去。那这中间的话有 N 多条的线路。那如果说让计算机来做这样一个事情的话，用计算思维，那就是起点为 A， 终点为 B 的这些线段。我们都知道计算机的运算速度是非常快的，它可以在很短的时间内计算出来很多种的结果。那这样的话就是它可以在很短的时间内计算出从 A 到 B 一共有多少条线路然后它计算的话
它也就是起点为 A， 终点为 B 的这些线段，这些线段的总和的长度。然后把这些长度进行比较，得出最小的那一段长度。那这样的话就计算出来了我们的这个最佳的路径、最佳的路线。这种应用的话，像我们现在用的手机导航的话，都是基于这种应用。这是我理解的计算思维，用计算思维来解决问题。当然了，像我说的这种是非常浅显的、非常简陋的。这只是我学习这个第一节课所得到的一些内容。我不知道，如果说有我哪里说的不对的话，有大神，欢迎各位大神来进行指正。好，今天的这一期的节目就是这样了。我第一次录这样的节目，比较紧张。好，谢谢大家。